圣诗603首，上帝做咱安全要塞。咱来坐声，请苏琴先。圣诗575首，耶稣召我来行天路。
献诗的第3节，为什么呢？因为第3节，我们要请会众甲圣歌队同齐来演。第3节，什么时阵会入来呢？咱来看指挥到时会翻过来。恁看到指挥翻过来都做伙来唱。咱来请苏琴先弹一届。亲爱的天父，阮知影你的信息是看大，恳求你，互阮的心内对你的渴望甲恳求，拢永远伫阮内心当中有火热。嘛，恳求你，开阮的耳孔，互今仔日牧师的讲道会当，互阮有好的得着。咱伫聚会进前安尼祈祷，拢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各位兄姐平安，当即条咱要来做今仔早起的第2礼拜，请咱大家备办心，请走角。
阮的心神听候上主，伊是阮的帮站。阮的敬拜，阮的心要因为伊来欢喜，因为阮倚靠伊的圣名。上主啊，愿你的慈爱喜乐互阮，因为阮仰望你。即粒咱三个来吟圣诗575首，耶稣调我来行天路，请咱起立来吟全首。接咱要来看课文第10篇，课文第10篇诗篇27篇，课文第10篇，上主是我的光，我的拯救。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虽然歹人攻击我，对敌吞食我。虽然大军扎营包围，虽然对敌发动战争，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我拄着患难的时，伊会甲我
藏伫布边内。伊会甲我放伫石盘顶。我要伫伊的布边欢喜献祭。上主啊，我求叫的声，求你听。你对我讲，上主啊，我来调见你。求你毋通受气赶你的罗卜。拯救我的上帝啊！我的爸母若气杀我，上主啊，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毋通照对得的心愿，甲我交互因。我深信一项事。我信靠上主，就信靠上主。即搭咱要来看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伫哥林多后书第2章14节到17节。哥林多后书第2章14节。感谢上帝，因为甲基督结连，阮时常互上帝带去参加基督凯旋的行列。上帝阁用阮去逐所在散布认捌基督才有的香味。无论伫得救也是沉沦的人中间，阮正做基督的香味献互上帝。对得要沉沦的人是死的臭味，对得要得救的人是活的香味。什么人会堪得做即款的代志？阮无亲像真侪人将上帝的话做俗话拍卖，颠倒是做一个纯真的人，受上帝差派，伫伊的面前靠基督宣讲。接着，要来赞美，请圣歌队，请圣歌队来赞美。本主日是宗教改革纪念的主日，是要纪念马丁路德所发起的宗教改革运动。这个节日代表着新教徒信仰的诞生，以及对信仰的自由、圣经的权威、甲个人甲上帝关系的重视。咱只有独信靠基督，才会通拯救咱，得到真正的平安。Yeah.
感谢上帝，咱即条做来祈祷，我拄则闹过工，咱做阿头来祈祷。阮伫天的阿爸父上帝，阮感谢你，今仔日是你专属的一日，全世界所有人拢应该来到伫你的面前，尤其是你的囝儿，拢应该大大敬拜你。主啊，你看到公园教会，这点我嘛是伫你的面前，众兄弟姊妹专心的敬拜你。求阿爸父上帝，你甲阮三甲地地。主啊，公园教会伫这几年来，尤其是今年到这个年尾，阮有最的事工拢要来传播，最的事工拢要来进行。求阿爸父上帝，你亲自来带领阮所有的事工。互阮每一件事工拢伫你带领的内面，照你的旨意来行，会当得到你的欢喜。阿爸父上帝，阮伫后礼拜有要去伫做野外的礼拜。主啊，这个中间，假使若有毋捌你的人，无熟悉你的人来到伫阮中间参加阮的礼拜，求阿爸父上帝，你大大感动因的心，互因会当对教会看出你大疼痛伫这个中间，会当来了解你甲是疼的本质。求阿爸父上帝，你看过阮。主啊，阮有缘，阮伫佮刷落2礼拜，阮就要举行今年度的会员合会。求阿爸父上帝，你大大来运输伫即个合会顶面。阮即个合会，阮所准备的报告的，也是阮的兄弟姊妹来参加即个合会，拢会当对即个中间看出阮合一的精神。互阮公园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拢合一，伫你的带领的下面，共同来尽力最大。求阿爸父上帝，你听阮的祈祷。主啊，阮也将阮教会所有兄弟姊妹中间检查有身体欠安、有经济弱势的兄弟姊妹，恳求阿爸父上帝，你特别为因准备世间的一切，互因伫世间拢有充足。阿爸父上帝，阮感谢你，阮知影你是阮的天父上帝，你是阮的阿爸父。阮将一切交代互你，阮将一切拢无惊吓。阮感谢一切拢奉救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这点咱要来请牧师来讲道。今仔牧师要讲道题目是靠基督夸胜夸胜，馨香之气，馨香的气。好，请牧师。姊妹平安。咱个一边来祈祷，主啊，透过你的话，恳求你还会当明白，到你的真理，也会当得到鼓励。主啊，互阮会当遵照圣经的教示的模范来行。主，互阮来明白，圣神啊，互阮有这谦卑的心，要来尊探，要来明白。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伫罗马帝国。因的军事非常强大，所以罗马的军人呢，因一生真大荣耀就是去到异地外邦的所在，得到真大军事的一个成果，取得胜利，然后呢，会当安尼对国家扩展伊的领土那所以呢，伊若是这个军事成就真大，这个国家呢，就会决定互。这个统帅这个军队呢，有一个凯旋的庆祝的一个仪式，凯旋的一个仪式。那在这个仪式的中间呢，迄一天，军队的统帅就带领这军队的代表进入到罗马城，沿路受这百姓甲官员欢迎，庆贺。哇！所以这是一个非常荣耀的一个日子这个凯旋仪式的队伍顺序大概是安尼咱小可来看这个上个头就是号手奔达伫遐宣告讲这是一个军队要入城然后马车载真丰富这战利品，然后有献祭的精神，通常是一只牛安尼行伫这个头前。这个牛呢，确定要成做献祭的这个牛。
伫这个献祭的牛后壁是一群战败国家或者的首领、王公贵族、军事的领袖，有名望、有权势的人、知识分子，也是遮有专业才能的人。当然还有其他的狩猎的人吼，因拢带锁链安尼对伫即只牛的后壁安尼行。然后伫遮狩猎的人后壁就是罗马的祭司你就知影讲，即个祭司确定吼要来献祭安尼吼。即个祭司呢，因手摕即个香炉安尼害咧烟炉吼，即个香炉就发出迄个香味。然后伫即个祭司后壁就是军队的统帅因为伊战争战赢，所以伊受称作凯旋者、凯旋的统帅。伊穿紫色的外袍安尼吼，徛伫真悬的马顶悬威风凛凛。然后呢，伊的头戴即个花冠，带领即个军队的代表进入到罗马城。所以咧入来时阵，沿路吼，即群众欢喜啦，大声喊胜利安尼吼。咱即马注意到即个香味，这是伊的香炉发出的香味。所以呢，这个香味沿路咧发的时阵，凯旋的人闻着这个香味，因若闻着这个香味时阵，足欢喜。这个香味代表什么呢？代表一个喜乐，代表得胜，代表这个荣耀的香味，闻了真欢喜，真骄傲。但是对着这个狩猎的人，当伊闻着这个香味的时阵，这是一个失败、惊吓，甚至是死亡的一个香味。这袂使对因来讲，我袂使是香味啦，是一种恶臭。因为这个游行结束了后，这个狩猎的人有一寡人，伊就会带你要到罗马的新的庙宇内面、神殿内面，伫遐将因当作祭物献祭，将因杀死安尼。一部分的人会受骂，真做努力。所以对因来讲，伊闻的这个香味是很难受的那所以咱会记得差不多这个凯旋者的行列，因为这伫咱圣经内面讲到，保罗伊讲到，我是伫这个凯旋的行列内面。但是咱要想的一项就是，当保罗伊讲到，我是伫这个凯旋的行列中间，其实这个行列内面有真正得胜的统帅甲军队但是这个行列中间嘛有啥？奴隶到底呢？伫这个行列中间，伊是凯旋的人，还是奴隶呢？加里门看到这句话的时阵，伊咧解说内面就感觉讲，咱当然是凯旋的人耶稣基督伊是统帅咱当然是一个凯旋的人，所以呢，伫这个凯旋的行列中间，所以圣经内面保罗咧写是讲，我是正做耶稣基督的奴隶。奴隶是应该战败者这是一个对比。统帅是得胜者，咱就主耶稣基督。但是我哪会当正做一个战败者呢？所以伊就改变来讲其实咱拢是一个伫这个行列中间徛伫得胜迄个军队内面的得胜者。但伫圣经内面所记载，保罗却是明白写过，我是基督的奴隶。为什么伊安尼写？咱要看保罗伫迄时的情景，伫教会幕府的中间，其实伊写哥林多有写前书甲后书。前书的时阵呢，有讲到伊甲哥林多教会一种的关系情形。伊讲我伫哥林多教会幕会是一种苦难，因为这个苦难中间，我为着教会安尼烦恼操心，教会的事务真侪重担伫我的心上，非常沉重。我为着教会代志，逐工安尼挂虑。然后伊伫哥林多教会中间，伊的使徒积分受到邀疑。你敢真正是使徒？伊的领导权柄受到挑战。你有迄个能力，你既然若是真正使徒，你哪有迄个权柄来领导我？伊伫哥林多教会的关系破裂。伊写哥林多前书，
哇！这哥林多前书咧写内容，差不多拢就是处理哥林多教会足侪问题，就对，各种问题都有安尼。这是一个有能力、有温顺的教会，但是也是非常侪问题的教会。所以，因为伊安尼处理这个问题，就责备一寡人。你就知影讲吼，你若牧师若责备人的时阵吼，通常会友要来接受毋接受吼，关系破裂。你就知影讲，若对着现今吼，咱的实际的牧会情景来想的时候，伊是一个失败牧养的人的牧师啦。甲会友处理关系无好势，咱紧张关系安尼。你领导牧师的权柄嘛去受挑战。你伫教会中间，你讲的话，你要做的代志，要领导我，然后受质疑。你敢真正是牧师哦？怀疑说，你若真正是这种牧师的情景吼，差不多这牧师做袂落去，失败的牧师就对安尼。这是伊甲跟教会中间这种紧张的关系。那但是呢，一方面他一个非常疼这个哥林多的教会，所以等于写哥林多后书的时阵，伫咱所读的圣经头前有少一段。这段伊讲到一个情形，就是讲吼，我伫这宣教路程中间，上帝伫罗亚替我拍开福音的门，所以呢，伊应该是留伫遐，为着耶稣基督传福音。既然福音的门拍开，伊就真心伫迄所在服侍啦，真心伫迄个所在传福音嘛。但是保罗讲，我因为足关心哥林多教会，我写批互恁的时阵，我毋知影到底恁的反应怎样。伫咱关系中间遐尼无好的情形，我总想要了解现在你对我的态度怎样。咱讲有一个可能性，咱会当改善这个关系，了解恁即阵的问题有够处理无？咱敢会当伫迄个所在重新和好？所以为着这个教会，哥林多教会甲伊的关系，伊必须要离开丢罗亚，暂时将这丢罗亚福音的工作放下。哇！这样代志嘛，去用怀疑去用质疑，去用挑战。你应该真心为着教会来努力传福音嘛？为什么你将这个福音放咧？开始个另外路程安尼。所以伊嘛受到真大的质疑安尼。所以你若做啥物代志，就卡袂着，就去用怀疑啦。若对你有一个负面的看法，你无能做啥拢来负面解读就对安尼啦吼。所以你就知影这是保罗伫这牧养的情境中间，遇到真大一个困难。第二，保罗伫这宣教路程中间充满征战，这宣教过程足侪苦难啊！而且这宣教工作甲外邦中间一个关系，就是一个真大熟练的征战。所以呢，保罗有讲到吼，以及这个过程中间，伊形容讲，我伫这宣教过程中间，常常吼，那就进入到死亡的危险内面。伫哥林多前书10章，伊嘛讲到，我受真侪劳苦，为了这福音，我真侪遍的肝，是的，算袂了鞭拍，真侪遍险险死。我5遍互犹太人鞭拍39个，我坐船去宣教，我拄着大水的危险，3遍安尼船破，有1遍安尼伫海内漂流一暝一日。我咧行路去宣教的时阵，行到啥物所在，咱拄着抢劫的危险，犹太同胞甲外邦人拢要来害。我真正到城市内面有城市的危险。行伫旷野有旷野的危险，我坐船伫海面有海面的危险，我去到对拢是冒死了对。我互罗马人用棍讲，互石头顶到差一点死，劳苦着我常常无得困，犹个喙焦无通食，无通大，无通穿。逐日为着教会代志，敢若挂虑啥物人软弱，我无软弱，拄着这代志，我敢无度软弱。我若是要顶啥物，毋是顶我的成就，是要顶我的软弱。请问，当保罗讲我是徛伫主耶稣基督的凯旋下练中间，伫这种情境内面，伊到底是奴隶还是得胜者？
这圣经应该是威风凛凛啊，得着花冠啊，真欢喜啊，荣耀啊，人伫个所在献花，即声凯旋。保罗讲：我无性命危险。保罗讲：我为着教会操心，非常的劳苦。所以，伊安尼承认讲，其实伫即个行列中间，我是努力。努力是啥物意思呢？努力就是为了要服侍的人啊，努力就是主耶稣基督的一个采用啊，努力就是要服侍众人啊。甚至保罗讲，我是献家己诚做活祭，互主耶稣基督受伊来采用。所以呢，既然我是努力，阁受采用，主耶稣基督将我派去伫外邦中间宣扬伊的名。所以，伫我的所有，我若像一个受限制的人，然后受牵去到限制的所在，放伫死的地位。这就是咱头讲的，即个凯旋行列中间有一群努力，伊要诚做祭物，伊要受牵去到神殿中间，人要将伊献做祭，然后伫迄个献祭中间发出香味。伊是用即种基督的努力，即个身份，上献上家己诚做祭，然后上帝差遣伊出去的时阵，乃是要将伊放伫宣告受苦、死亡的地，献罪来发出香味。所以保罗讲到，因为明白耶稣基督，然后毋是明白耶稣基督自然有香味，明白耶稣基督宣扬伊的名所发出的香味。所以有时咱来理解讲，咱诚做基督徒的时阵，咱就行为有改变。咱就诚做一个真好的人，诚做一个真有修养的人，诚做真有气质的人。我是一个基督徒。人来看到我的时阵，这个好的行为，那是一个香味。人看到是基督徒袂歹哦，咱要信耶稣基督，毋是遐尔简单的代志。对着保罗来讲，伊当发出香味，那是因为伊是诚做祭物。香味是关系到祭物，关系到受限制，才有一个香味发出。伫规个中间，所有的香味拢是因为诚做祭物所发出的香味。所以伫这个所在讲，阮的性命就若像是主耶稣基督的香味。主耶稣基督什么香味呢？主耶稣基督，伊诚做受罪者。伊诚做挽回者，伊诚做平安者，所以伊伫十字架顶，就若像献祭共款，死伫十字架顶，然后伫十字架顶发出香味。保罗用这比喻家己讲，阮的性命就若亲像主耶稣基督伫十字架顶发出的香味共款。我的香味就是我将家己献做祭。我传扬耶稣基督的救恩，我背起十字架的军队耶稣基督，所以保罗的献祭就是我亲像主耶稣基督诚做受罪者共款，我献上家己诚做祭物，然后逐工无死的一个危险，传扬伊的名，然后发出香味。所以既然是安尼时阵，咱就要知影，主耶稣基督伫十字架发出的香味，其实无一定听了安尼闻了非常欢喜，直到爽快，直到互你感觉愉悦。无呢，人对这个香味有两种的一个反应。如果保罗所写，对着得救的人，主耶稣基督发出的香味，也是保罗发出的香味，这个香味闻起来就是生命的香味。但是对着无得救的人，拒绝的人，对末路的人来讲，这是死亡甲毁灭的臭味，就是亲像伫行列中间，当你闻着这味的时候，到底你是什么种的人，什么种的身份？对你来讲，这有无共款的感受甲反应？
这中间有得救的人啊，耶稣基督，伊的疼，伊的恩典，伊的救恩啊，带来互咱真大愿望，带咱拯救，带来互咱真大平安喜乐。但是对其他的人，这是带来审判、拒绝。光照伫黑暗中间，黑暗拒绝光。所以主耶稣基督的旁边发出的时阵，对一寡人伊是拒绝，因为显明伊心中有黑暗。所以这法利赛人、这利未人啊，这法利赛人经常说拒绝这个光，拒绝这个旁边，因为这个旁边是要显明伊内在这稳住一切的歹，所以因拒绝耶稣基督。这个旁边对伊来讲是一个死亡、毁灭的这个歹味、臭味。那姊妹，这是保罗这个所写的一个意思，旁边关系到现在的性命。那姊妹，有时候咱伫信仰中间啊，咱有常常得到一种的误解，这可能是教导中间、讲道中间所带来一个误解，有可能是传福音的中间所带来一种的错误的观念、虚假的福音。因为真侪人伊信主的目的，因受教育，因讲咱若是真做基督徒，咱要自言伫信心的中间，你若真做基督徒，而且有信心，你就自言真做得胜者。所以呢，得胜者啊，都有一种的荣耀，得胜者就这种尊荣。然后呢，你若是得胜者，你有看到无？头前遐有一寡战利品，哦，拢要分互你呢，哦安尼。所以呢，你当得到得胜的荣耀，你当得到这个战利品，这个战利品互你富裕快乐，就成功神学内面所讲的。你若信耶稣基督，你免甲歹征战，你免甲世界征战，你免甲魔鬼征战，你免经过这服侍上帝这种劳苦忧愁患难，你只要相信耶稣基督，有信心，你就让真做凯旋中间的得胜者。你脱离苦难，你的病拢会当医好，你的丧用拢会当反转，你会当得到这个战利品，互你成功，互你昌盛，互你富裕。你若是有信耶稣基督，兄弟姊妹，你信耶稣基督，无得敢是安尼？有一寡基督徒是虚假的得胜者，因为伊要经过什么征战。但是有一寡基督徒，伊是真正的失败者、俘虏，因为常常犯罪啊，又罪捆绑，真做罪的奴仆。有一寡基督徒，互世界真做世界的迄个世界掠去，伊所想的、所求的、所追求的，拢是世界的事啊。有一寡基督徒，真做魔鬼撒旦掠去的奴隶，敬拜偶像，离开上帝。有一寡人基督徒，真做金钱玛纳的俘虏。有一寡基督徒拄着苦难的时阵，真做苦难的俘虏，沉伫迄个受到即个捆绑安尼，但怨上帝啦，信心软弱，因为活起来像一个失败者啊。所以一寡基督徒，你来甲伊做伙时，你感觉讲啊，做无希望迄个感觉。伫你心中出来，那是一种无好的旁边啊，基督徒哪安尼啊？信耶稣信到即个情形安尼，信到遐艰苦安尼。啊，所以若拄着这基督徒时，感觉讲真消极啦、忧闷啦、惊吓，足灰心丧志的啊，做无希望迄个感觉，敢有安尼？有着即个拄着即种基督徒无？他像真正信耶稣是个失败者，迄个感觉。所以有虚假的得胜者，也有真正的失败者。但是要看保罗，保罗等于咧写这段话时，头一句伊就讲感谢上帝，因为伊真做统帅，带领咱会当得胜。哪有得胜呢？保罗遐尼艰苦咧服侍吼，哪有得胜呢？但是保罗搁伫哥林多后书这个所在讲到一项。伊讲，十字架看对人来看是咒诅、甲失败、甲死亡，但是上帝来看的时阵是得胜甲荣耀啊。
所以主耶稣讲，恁嘛得要背十字架来跟对我，对不对？安尼，十字架是艰苦的十字架啊！吼，对人来看是艰苦的十字架啊，但是这苦难的十字架，你得背起来对我。那所以保罗讲，我嘛是背十字架啊。伊讲我伫肉体为着恁来受苦，但是我是快乐的，因为当我伫诚做祭物服侍上帝、传扬伊的名时阵，我是分担基督为着教会所受的苦。虽然我伫牧会中间也拄着牧会这信徒的一个拒绝、怀疑、挑战，但是呢，我犹原勇敢宣讲伊的信息。然后伫所做中间呢，为咱经历主耶稣基督的大权力，就那亲像主耶稣基督经过十字架。真献罪、真做攀比的时阵，后来伊告我显明大权力，所以亲像看起来那是受了的失败者，但是实际上是经历主耶稣基督对失败中间稳重的得胜。所以呢，保罗伊安怎讲呢？伊讲吼，阮常常拄着逐款的困难。但是阮无屈服，阮拄着绝境，毋过无绝望；阮拄着困迫，毋过无受放杀；受到拍倒，毋过无抵到死。阮不是带着耶稣的死伫阮会死的身躯内面，但是要互主耶稣基督活命、国我的活命，通过阮来显明出来。亲像咱是失败，咱就受了的，但是稳重伫这失败中间，靠耶稣基督是无比的得胜、荣耀、能力显明出来。透过因身上献祭的性命，传扬耶稣基督啦的时阵，会当发出盼味。这个盼味对着罪人来讲，是直接得救的一个盼味。所以伊个安尼讲，因为阮是土造的器具，内面有宝贝，要显明迄个至大的能力，就是主耶稣基督国外能力，伫阮的心上，属伫上帝国外能力对阮来显明出来。第八章，罗马书第八章安尼讲，伫遮一切事，阮靠耶稣基督已经完全得着胜利。姊妹，所以当保罗伊徛伫耶稣基督得胜行列的中间，伊到底什么种的身份？伫这所在，只有得胜甲失败两种身份。但是对保罗来讲，伫外在看起来，伊若是有失败受力的人，但是实际上伊阁是一个得胜的人。伊若是行到死亡的内面，但是伊阁有国我能力显明出来。那就是失败受力的人，就是为着主耶稣基督，伊将家己献做祭来做耶稣基督的代志，但是伫这中间佫发出叛味。伊若是有经历，对人来看，这个叛味若是一个受诅咒，然后一个臭味，但是对其他人来讲，佫是得到活命的叛味。得胜的失败者。失败的得胜者，这就是保罗。就是咱主耶稣基督经过十字架的，搁我战胜死亡，然后成做咱救恩的元帅。所以保罗会明白这项事。主耶稣基督一方面，咱是一个失败者，伫上帝来看是一个完全得胜者。所以伊讲感谢上帝。基督已经带领咱得胜，所以咱嘛咧经历伊的路，行过伊的路，十字架的路，然后咱嘛会当经历伊国我的得胜，然后会当用得胜者的身份，徛伫主耶稣基督得胜的行列中间。咱拢是属主耶稣基督的人，咱拢是跟对主耶稣基督的人。咱将家己献祭，诚做服侍上帝的人。只有安尼，
咱才能显出旁边。只有安尼，咱才能经历主耶稣基督高我的能力，到伫落尾真做伫个得胜者，会当发出基督得胜的旁边。所以，这种人无论到什么所在，会产生一种正面的影响力，互伊家己身边的人带来听信心甲愿望。因此，人来到上帝面前，对上帝发出一个敬畏的心，明白耶稣基督改变生命。美国有一个总统叫威尔森，伊真做总统以前，伊受邀请去到普林斯顿大学演讲，伊安尼讲伊所经历这项事。伊讲有一遍我进入到一间真普通的理发厅，突然间有一个人，我进入到这个理发厅内面，坐伫我的边啊，静静。也无讲话，静静坐伫我边啊。然后伊甲这剃头师傅呢，伫遐开始讲话。伊咧静静听因的对话。这个威尔森讲，这个人吼，伊每一句所表达的话，对这个剃头师傅表达出真亲切、真真诚的关心。然后甲伊讲一寡遮个代志，信用的代志。我坐伫边仔咧听的时阵吼，就若像参加一个福音的聚会安尼。我剃煞了后，伊佫开始咧讲，继续咧讲。剃煞了后，我行出这个所在，就若像参加一场敬拜了后，离开这个敬拜的所在。我整个心安尼。对上帝有一种真敬虔的旁味。威尔森所讲这个人，就是目的大布道家，在心中发出旁味。威尔森凭着这个旁味，敬虔的心，平安的心。无论咱伫啥物种情形，咱的生活拢有拄着真大的困难甲苦难，甚至咱伫教会参与是服侍中间，嘛免不了彼此的一寡意见无共款，有一个紧张的关系。姊妹，咱敢会继续伫这所在受到主耶稣基督赐拜？咱是一个献祭服侍的人，无论拄着啥物种代志，咱犹原坚持伫咱的路。因为咱是一个献祭的人，咱是一个奴仆。咱伫信心的中间，犹原亲像保罗共款，用感恩来宣告得胜。因为带领咱的是咱主耶稣基督。因为我愿意将家己献做活物，我上帝来使用。等于使用我的时阵，亲像拄着真大一个苦难，但是伫苦难中间，咱像进入到死亡的地，但是发出旁味。《时光歌》的作者是啥物人？你敢知？约翰牛顿哈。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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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条约翰牛顿。这约翰牛顿呢，伊伫教会牧会时，拄着真大的困难，真痛苦，伫遐挣扎，无许哪艰苦安尼。然后呢，你想讲我可能伫我牧会工作顶，我爱做一寡选择我爱路安尼吼。伫这真痛苦的时阵，伊写一首诗。伊的题目就是基督的旁味。这首诗安尼写讲，无论我行到什么所在，我的心灵我靠主，我的心充满对主人的疼、同情甲快乐。这种快乐帮助我，伫我真困难的牧会环境中间，犹原会当散发主耶稣基督的旁味。咱拢是伫海顺的得胜行列中间，就是今仔日咱所经历的实际情形，有可能亲像保罗同款，伫得胜的行列中间是奴隶。但是呢，因为咱真做献祭人是奴隶，
受车牌去到死亡的地，但一方面无失败，无软弱，无拍倒，努力，加做一个得胜的努力，加做一个因为献祭发出基督香味的活祭。有一天，咱要徛伫主耶稣基督凯旋的行列的中间，加做真正的得胜者。毋是我靠家己，那是我靠耶稣基督，得胜有存，发出基督的香味。咱三甲来祈祷，主，阮对你有敬畏的心，因为你的十字架会救阮，互阮敬畏。基督十字架的香味，互阮得到活命。主啊，我嘛行伫十字架的道路，背十字架来跟对你。我的十字架就亲像保罗同款，献家己诚做祭来服侍你，献祭发出香味。主啊，换这个香味，互众人带来活命的香味。主啊，互这个香味带来人欢喜、信心、喜乐、平安甲愿望。伫阮的心上，无论去到什么所在，发出基督的香味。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即咱三甲来唱回应上帝信息的诗，圣诗603首，圣诗603首，上帝做咱安全要在，请起立来吟全首。
请坐。即了咱要来奉献，请属献的兄姐。请起立来敬奉献的诗歌。我的心愿你，愿主动看你心，我的在心里救赎。阮感谢你，阮感谢你，你的信息遮尔大，喜乐互阮，因为有你，阮平安过每一天；因为有你，阮无搁孤单惊吓。只是献上阮无偌济金钱，互你做事工路用。愿你感纳，感谢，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坐。即了咱要来报告，伫咱报告进前，咱先来欢迎咱新来的朋友吼。我敢有新来的朋友？那个那个淑慧，他的家人先等一下。有新来的朋友吗？今仔日有咱新来的朋友来到这咱中间无？若无咱煞来咱请咱的老朋友。钟安南夫妇就是淑慧的爸爸妈妈跟姐姐，他们从巴西回来哈，从巴西回来要待到12月1号，有40天的时间，所以感谢上帝，当拢定得传倒来到伫台湾这个所在。因是拢伫遮，以前拢伫遮的啦，以前拢伫公园教会吼，啊，细汉嘛拢伫遮的啦。连我的囡仔，我的大汉左囝嘛是迄个张若玲甲我照顾的。感谢上帝，真正欢迎恁，欢迎恁以后当伊拢会当倒来。好，咱来看，咱。后礼拜的迄个后礼拜亚外礼拜，咱请礼拜周美圣长老来报告。后礼拜礼拜日，咱的亚外礼拜。感谢主，咱后礼拜要去斯坦教会做野外礼拜，对不？来，后礼拜几点要集合？嘿，阮7点40就准时出发咯，袂等恁咯。吼，啊，家己塞车的吼，请伫8点40伫斯坦的义民庙头前有一个停车场，大家在那集合。啊，因为咱总共我们报名的人有157个，赞，大家做踊跃哈。啊，斯坦教会它本身30个，所以总共几个？好啊，187个分做2场，一场偌济人
超过90个对无？把他们的礼拜堂坐满满哦。感谢俄罗主啊，因为着要欢迎咱吼，因搁去买50只的塑胶椅哦。真的是很盛情、很热情招待我们。你看平均年龄大概70岁以上所以咱这的少年家莫好遐不要让那些那个长辈替我们服务伊也当倒白的倒白，中昼咧食饭的时候会当倒休的倒休，好不好 ？OK， 感谢主伊嘛就体贴我们讲，你若食了会当款的家己款，剩的他替我们擦擦扫扫，都会帮我们弄哦好来，然后呢，那一天呢，我们分做2堂礼拜，对不对？怎么分？我们一共有4台游览车。所以你要是被分到第1台跟第2台的游览车的时阵，你尽量参加第1堂的礼拜，好不好？除非你第2堂有任务，譬如说你要献诗啊，你要诗会啊，你才参加第2堂。不然如果你搭的游览车是第1台或是第2台的话，请你参加9点到10点半的第1堂礼拜第3车跟第4车相对的，尽量参加第2堂的礼拜。这样我们就可以做一些人流的分配，才不会挤成一团。好，第1堂的礼拜是9点开始，对不对？所以另外一半9点开始导览哦。我们分成3组，一个是马街角中去走明凤古道，明凤古道是咱台湾10大有名的古道之一。那相对也不是非常好走。请问报名明凤古道的请举手。好，你们都非常有挑战的精神，所以你要穿一双很好走路的鞋子，因为咱教会人最勇敢的呢，有一半的人都报名那个明凤古道啦。我昨天跟他们的苏长老联络他本身就是那边的村长，也要亲自带我们走明凤古道。一共要用一个网球拍，上面写明凤古道，按牙关管我们才看得到他，因为我们队伍太多人了啦。当然，另外2组也会这样子所以你下星期天你们看情况。你要是觉得说明凤古道太多人了，你是想变卦 ，OK， 你可以参加第2组的，叫做生态探索。一天我觉得护鱼步道，嘛是加5名。你可以 Google 一下，斯坦有个护鱼的一个河川，你也可以参加第2组。第3组是相对轻松，叫做斯坦文化巡礼。基本上就是逛街组啦是如果你觉得说要走1个多小时我有点累呢，不要紧。文化中心活动中心已经被我们租下来了，你可以在活动中心坐一坐，旁边逛一逛，也可以 shopping。旁边就是公园，公园旁边就是吊桥嘛，就好走就好看。斯坦是一个空气很好、风景很漂亮的地方，那大家至少要参加1堂礼拜不论是第1堂或是第2堂，因为我们在礼拜当中会发中午的餐券，一人1张，不要丢掉，你上面可以写名字，万一有人捡到的话，还可以还给你，我们再发便当，一概发200个便当呢，是有点工程浩大，对不对？所以我们的方法的是讲1张餐券就可以领1个便当。你的家族如果10个人去，你就10个餐券就领10个便当，那相对会快，速度会快。你 OK 吗？是，还有什么问题没有？没有，我们就为下个礼拜的祷告，因为需要有好的天气、平安的路程，然后上帝的圣灵跟我们同在。我想马街他在150多年前，他大概没有想到说有一天斯坦教会会被挤爆，而且去2场都被挤爆这样子感谢主，这是个很特别的经验，也是上帝的恩典。好，感谢上帝，谢谢。兼顾咱肉体的需要，嘛兼顾咱属灵的需要嘛后礼拜去，敢若顾肉体的需要，安尼青参算，拢属灵的需要，拢甲放伫边咱即摆来报告。咱原来预定11月初9要开会员好会，即马改做11月16，爱记的到时候你若有
爱你厝的人来参加会员会，因为有的家庭会想讲啊，会员会一年一遍吼，爱邀请来参加，爱记得你过去邀请可能11月初9，即马改这11月16，因为咱八楼的时间，八楼的工程较顺利啦吼，到11月16较顺利。我10点开始，咱11月16是10点开始，所以咱后礼拜是做迄个做野外礼拜吼。咱伫会员会内面，咱要选2名的长老吼。啊，咱的长老的候选人今年有3位，一位就是瑞林长老，伊是今年伊是轮休吼。啊，建敦长老那轮休，啊个嘉豪执事他现在可以选长老吼。那全体全体的迄种执事的名单吼，伫咱的周报，你的周报刻起来，你会当看吼。头前8个是小会推荐的执事的候选人，啊，其他的人，这拢会当选吼。到时选的是会有真清楚的报告吼。好，过来，咱的圣礼典伫11月初9，咱用。有咱伫7楼遮，咱要举行圣礼典，假使若有要受洗的兄弟，也是迄落要转入来吼，拢会当来参加。11月初9，咱有咱伫遮吼。咱第8期的幸福小组，因为咱所的即礼拜佮后礼拜即2礼拜，拢是连续假日甲野外礼拜，所以即2个小组拢休困吼。佮刷落爱到11月初9。11月初9，甲有个举行幸福小组，即2礼拜都无方便啦，无方便，所以伊即头遮写了有迄个有订单的吼。啊，美必区的教师会伫今仔等下12点半伫2楼要来举行，请罗牧师来助力吼。佮所咧只要真理伫。10月26下昼12点半，都有咱今仔日啦，下晝12点半伫601教室吼，伫迄个罗茂荣个第6课、第7课，拢咱家己看吼，来佮说咧。8楼的工程已经完成啊吼，毋过咱刷咧，咱要做一寡迄个音响啦，音响要来处理吼，啊个灯光吼，灯光照明的设备，咱一定要处理。所以无遐紧，照安尼看下，咱应该是11月16会刷去伫8楼做礼拜啊。哦，咱本来11月初9是伫遮，是要举行会员会，即马改做16，安尼就是代表咱11月16就是预定要刷去伫8楼做礼拜啊。哦，11月16，所以8楼的时间吼。咱即2场的礼拜有伫遮，等于后礼拜无，啊，佮刷咧11月初9有缘啊，佮伫遮，哦，11月16才会刷去伫8楼，去刷咧。三四红这个消息已经报过来礼拜吼，佮刷咧。好，啊，若无咱即马就来做祝福祈恳的诗歌，请咱吟圣诗402首，请起立。咱的主耶稣基督，
甲咱的爸上帝，就是听咱也伫稳定，将永远的安慰、甲好的愿望赏赐咱的，愿意安慰恁的心，坚固恁一切好的所行、好的所讲。阿门。